来啦！今天教大家超简单的古早味粉浆蛋饼。这个再失败的话，我就退出料理界。古早味粉浆蛋饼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灵魂，就是蒜蓉酱油。首先，教大家做这个蒜蓉酱油。第一个，放入蒜泥。因为我没有磨蒜泥的工具，所以我只能切成蒜末，而且也没有很末，这是我最强的刀工了。加入酱油，随便啦，看你要多少都可以。再来一点香油，靠腰太多。然后来，我们的酱汁就完成了。接下来要调粉浆啦。那关于粉浆这个比例啊，我上网看，有些人是面粉加太白粉，有些人是面粉加地瓜粉，有些人是面粉加地瓜粉加太白粉。那比例呢？有些人是3:1，有些人5:3，有些人呢10:3:0.25，搞得我好乱呐！我家刚好只有面粉跟地瓜粉，我比例大概抓3:1。进菜了，接下来就加水给它拉，记得水不要一次加太多，不然你的浆可能会太稀，变成浆稀奶。我依然找不到我家搅拌的，所以我怀疑我家根本就没有那个东西。好，那浓稠度大概这样子就 OK 了，跟加明差不多就好。接下来加入一点葱，可以增添它的风味哦。我家没葱。好，粉浆要下喽。来哦，地好圆圆，互你明年大赚钱。真好恰恰，互你一世人拢好个。横批嘞，有影好食，可以移动了就把它翻面。好，差不多熟了，就先把它放旁边。那到底怎么判断熟了呢？我刚刚就说了嘛，差不多就好。锅子再补一点油，把蛋打下去。那你蛋要不要打都可以啦，青菜。然后把你的蛋皮盖下去，碎啦。蛋凝固可以移动之后就翻面。碎啦，好，差不多了，那我们就把它卷起来吧。啊，碎哦！哦，你有没有听到这个酥脆的声音？哇，超赞的！就是这个声音。加入我们刚刚的灵魂酱汁，古早味粉浆蛋饼完成。好，到了试吃时间了，一样先来看看它的外观。感觉还不错，吃哦。哦，香。怎么办？这一集没有笑点，因为还蛮好吃的。哦，靠，真的太厉害了。
原来我是蛋饼天才啊！好，来说今天的结论了。结论就是这个粉浆蛋饼真的还蛮简单的，那个比例我跟你讲，真的是青菜啦，青菜和肉都可以塞啦。据说有人只用面粉也 OK 哦。这个粉浆蛋饼真的是随便做都好吃啊！推荐大家在家里放假懒得出去买早餐的话，就来做这个粉浆蛋饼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。爽！想学粉浆蛋饼，真的可以看这一支影片。这个重做的比较美，太好吃了，直接再煎一块来吃，而且这一块蛋饼皮加厚，超爽。